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悠悠 Chinese 收看做甜品学中文节目，我是 Milly。今天已经是我们这个系列的第5集了，在前面4集中，我们已经学习了12生肖中的8个动物，让我们一起来复习一下吧。狗、羊、牛、鸡、虎、兔、马、龙。太棒了！其实呢，关于12生肖，我们还有一件事情没有跟大家说，就是12生肖其实是按固定的顺序排列的。今天我们要做的生肖，其中一个就是在12生肖中排第1位，而另一个则是在12生肖中最出名的一个动物。今天我们要做的是德国酥饼。从德国酥饼这个名字中，我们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个甜品来自于德国。酥是 crispy 的意思，所以如果你吃到这一类型的甜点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用酥来形容它的口感。那么接下来，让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今天会学到的食材词汇有什么吧。无盐黄油、糖粉、低筋面粉、土豆淀粉、奶粉、色素。如果记不住这些词语，不用担心，我们会在制作过程中一直反复使用到。那么我们先来制作德国酥饼吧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做德国酥饼的面糊。首先，我们将糖粉倒入无盐黄油中。我们用电动打蛋器把它打到体积变大，颜色变浅。接着，我们把低筋面粉、土豆淀粉还有奶粉加入这个碗里面，翻拌均匀。这样，我们的面团就做好了。接下来，我们将面团取出一部分，跟刚刚的可可粉搅拌在一起。我们现在把它们揉捏均匀。就可以得到这样子的面团。另外，我们用同样的方法，把刚刚的白色面团取出一小部分，加入橘色和绿色。我们上好色之后的面团就是这样子的。接下来，我为大家揭秘一下，我们今天要做的第1个生肖动物是鼠，它也是12生肖中排名第1位的哦。教大家一个词：米老鼠。你们知道是什么意思吗？可以在留言区告诉我哦。这样我们老鼠的身体就做好了。下面我们来做我们今天的第2个生肖猴子。接着我们来做猴子的2个手。接着我们来做猴子手中的橘子。最后不要忘了猴子的耳朵，这样子我们的老鼠和猴子的身体就做好了。我们温度设定在350度，大概15分钟。好，首先我们来画老鼠。说到鼠字，让我想起了电影《Ratatouille》。这部电影的主角 Remy 就是个制作料理的天才，通过不断的努力，最后实现了自己成为顶级厨师梦想的故事。所以，别看小老鼠不起眼，可能还是个给人印象不太好的角色，但是鼠人却是环境适应能力很强、非常勤奋和记忆力很好的人。如果是鼠的女性，那么会把家人照顾得很好。当然，有人也说属的人有时会有点小聪明，不过总体上说，属的人一生都是比较幸运的。我们之前说过，有些生肖相配会很好，比如说虎和兔算是不错的搭配，而今天我们介绍的这2个生肖算是最佳搭档。如果你是属的，
那么如果遇到在1956、1968、1980、1992年等猴年出生的人，一定不要错过哦。另外，猴在中国人心中有比较重要的位置，因为《西游记》的故事几乎没有中国人不知道。猴在人们的心目中代表的是智慧、个性、热情且很有创造性，一旦认定的事就全力付出。但同时属猴的人也有缺乏耐性的特点，因为属猴的人艺术天分很高，所以如果选择要从事的工作，那么和艺术或创造性有关的行业都是属猴人最佳的选择。接下来让我们来复习一下今天学到的词汇吧。无盐黄油、糖粉、低筋面粉、土豆淀粉、奶粉、色素、属、猴、德国酥饼。希望你们都已经学会了。在下一期节目中，我们会学习制作12生肖中的最后2个动物。希望通过这个小节目，能让你们通过学习甜点制作，可以了解到更多的中国生肖文化。我是米莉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刚刚都很好，就是再高兴一点。好，3、2、1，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。好。